大家好，我是大运种，我们的老虎机终极策略到底好不好用，让我们拭目以待。实战挑战零到五千加元，让我们走起。 OK， 跟夫人来 Cascade 玩这个小金人 Gold Bonanza， 白银印400块，生死有命，富贵在天，走起。来加点声音来，夫人。哎，五常大法换到旁边的机器，看看这台机器怎么样。这台机器 mini 45，旁边的是80，我们换过来。五，哎呦，差一点，中间的猪要是连上就了不得了，拿到甜头了。拿到甜头了，撤吧。好嘞，我夫人选择果断逃跑。到旁边来，看看这台机怎么样。现在是第三个 spin 了。三个 spin 了 ，OK。Break even，OK，、okay, Let's go。哎，最后夫人又回到这台机器，因为它 mini 和 minor 比较大，所以夫人决定试一试。再给它来点声音，夫人。15个 spin 的机会。好嘞。我的天啊，五、哦、可以哦，来小金人给我们来个叮叮，这个了不得了，收工。哎呦，夫人果然是牛啊，欧皇之体。这个机器决定在这个时间点吐点钱给我们，收工了。收工了。今天净赚多少？343块。收工。夫人选的机器选得很好，这个机器它 minor 和 mini 都很大，夫人知道之前的人输了不少钱。收工。点赞了吗？订阅了吗？快点，下次再来哦。